若要练术，先练玉气，这气便是我们所说的精元，但这精元的属性又分为四种，叫做感引容放。不同的妖师根据自己天性根骨的不同，玉气的方式方法也是各有不同。方才小轩教你的是以放为主的心法，而在为师看来，你对法宝兵刃的悟性是难以驾驭，更适合隐字心法。若是勤加苦练，日后便有大成啊！我就说嘛，您说的太对了。 就是他教的不对，那这个心法怎么练啊？这引字心法嘛，说难不难，说简单也不简单。你先给我坐到那块大石头上去。哎，得了。哎呀，引字心法的奥义在于，修行者要张开全身七窍毛孔，引天地之灵气入体，随经元脉络一同转动。 你闭目冥想，排除杂念，将注意力集中在息数之上，万物如石沉大海，尽皆星空，无一然，慢慢的，你会进入一片黑暗之中，细心去感受在这片漆黑之中的点点微光，并试着将这些光慢慢的聚拢在一起。 他果然是非同寻常啊！寻常人的精元是白色，小轩你已经是非常有资质了，精元也只不过是呈蓝色。这小子居然是金色的，为师百年之内已经没有见过如此强大的精元了。会不会是他体内妖力和蜘蛛结合所致？有这种可能。如果这小子能够将体内的精元激发出来，哪怕是一星半点也不容小觑啊！ 别走，我再试一次。大老爷，哎，你觉得他行吗？啊，老爷还行吧。哎呀，大老爷，我累了，要休眠一会儿了。 还说教我，这不休息呢吗？都练什么真气、啊？练得我屁都快放不出来了。去哪儿？你怎么过来的？心法修炼需要沉心静气才能厚积薄发。就你这性子，怎么洗成？别在那说风凉话。说着容易，做着难。就我在这练，你们在那儿休息，而且就一天，怎么练啊？心法修炼跟时间长短根本没有关系。 我看就是大老爷看错你了，看错你了。我练不练得成，跟你有关系吗？只要赤珠在你体内一天，就跟我脱不了关系。明天你若是赢了，一眉助你取珠；你若是输了，无论我用什么方法，我都要拿到赤珠。小爷一定赢。明天你看着吧，等我赢了，把珠子取出来，离我远一点。引字心法的要诀。 在于神随气转，念心念合一。心念合一。 小爷怕过谁呢、啊？天不怕地不怕。但你们这斗法坛为什么要建在地下呀？搞得这么神秘兮兮的。未经天罡殿允许，私设斗殴场所，按伏龙律是要吃账入狱的，怎么可能在光天化日之下办？那你们国语妖师又不是不知道，因为老前辈不怕被抓呀。巅峰谷之战的老前辈，妖师界的宗师泰斗，就连当朝的圣上也不敢随便的抓他呀。<laughs> 哎呀，这么多好人呢！这些人都是来找一梅前辈求法宝的。大哥，这次咱们要是能赢得一梅手中的法宝，把几个大妖给杀了，找一票大的。那可不，整一笔金银财宝，哥带你去芙蓉都城喝花酒啊，玩个三天三夜。到时候美人在怀，真 <laughs> 美在、嗯、啊！啊这些赏金要是过来索宝，不过是为了些财帛名利罢了。怎么了？ 怎么了？人家为了过日子挣点钱容易吗？那杀妖是不是就是除害，就是为人世间做好事吧？你以为都像你啊，生来就是个不食人间烟火的公子哥？诸位，欢迎来到八宝镇斗法坛，我是本次比赛的评委行之。斗法的规则很简单：一，无论在擂台上，你使用法术和法宝，或是赤手空拳，都随你意，在这里百无禁忌；二。 只要将对手击出场外，或者打得跪地求饶，都算你赢。在这里，自求多福，各安天命。好，下面有请各位自由上场。贫道玉姬，还请诸位不吝赐教。 火焰刀啊！这便是精元的妙用。如果我没猜错，旁边这位道士应该是千羽国的药师。千羽国，千羽国人会使出精湛的操纵法、啊、术，看来主公这一次是凶多吉少啊！斗法开始。嗯 i hey. 谢了，牛鼻子，多谢你手下留情。嗯，得罪了。本场玉姬子胜。啊？就认输了？这这太不爷们了！至少还能再打个几百回合呀！法宝击破，败将已定。 别看烛光刀法精湛，但他凭借的只是脑袋顶上那个法宝。现如今法宝破损了，光靠劈砍是赢不了对手的。哦，下一场谁来攻擂？个人实力是不容小觑啊！我不用小觑了，根本打不过呀。若是近身缠斗，让对方没得空隙操作飞剑，也不是没有可能的。他这飞剑上天入地的，我能近得了身？怕了？哎。 你这人啊，话虽不多，句句烦人。一会儿就看你虎爷我表演了。胆子小还嘴硬。我来会会你。不知阁下会？长达枪。巨轮过来的。长。我此番前来，就是为了取得好法宝，去考国语药师。巧了。 在下也为国御妖师考试而来，求一枚仙子锻造威力更强大的法器，还请壮士赐教。 打，逞强，人都已经这样了，你还往死里打，你不讲武德呀、啊、你！敢问少侠尊姓大名？没姓没名，九曲山武子是也。路见不平，拔，困相助，真是勇气可嘉。那贫道便来会一会你好了。会就会，谁怕谁啊？这位胖兄，你先休养，我来教训。 我叫张大江，谢谢快别快走了。来，啊小胡子。 小摊上那个玩具磁石啊，倒还算是机灵。快逃！磁石，你这后生怎用如此偷奸耍滑之计？能赢不就行了？百无禁忌吧。说的没错。 你已经没有精元了，我等的就是这一刻。隐私 <noise> 心法，这个臭小子，他逃出来了。 还有没有人想来切磋切磋的？既然没有人上台挑战，那么我宣布，本场斗法的获胜者是、哎。怎么是你啊，小白脸？你干嘛呀？打嘞！别打了，我累了。 这这好不容易我那你就别添乱了，我也打不过你。赵公子，齐公子，你们为何在此处啊？不是说要找一枚仙子取珠吗？是，但情况有变，他体内不知为何会有妖气，必须用法宝才能压制住妖气。而且仙子定下规矩，凡求宝者必须赢得擂台赛。<laughs> 臭小子，影子心法居然被你给悟出来了，为师没有看走眼。<laughs> 赵公子，赤竹事态紧急，你能否先退出比赛？真不行。不是，为为什么呀？咱们相逢就是缘，咱不是兄弟吗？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啊？我这等着你等着看我爆破肚皮吗？那天我们诛杀血举妖的时候，我的银枪被折断了，我要求银梅仙子帮我修补好。那个枪对我也很重要。我命都要没了，你还在这心里的破戒。 果然，江湖险恶，人心隔肚皮呀、啊。我拿你当兄弟你，你一会儿千万不要哭。那就得罪了、嗯嗯。完了，完了！虎子，你赶紧认输吧，你真的打不过我的。 个大白菜！不不不，不服,不服你放开，我打死你！还不停啊！不服不服？你这小身板，儿也得不结实。 我就说的皮斤肉，这小铃还叫标志啊？啊嗯、这,这这赵天天、啊、不赵府千金吗？哎 <laughs> 哎，就是、啊、赵府千金，大小姐都来了啊！嗯、我宣布，本场比试的获胜者是虎子。李、啊啊啊、少杰。 于明日四时准时到司空楼领取法宝。傻小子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你赢了。